大家好，我是茉莉芬芳。印度神童阿南德建议大家能够学习印度的阿育吠陀生活方式，一定能够大大提升自己的免疫力，而顺利呢度过这次新冠肺炎甚至未来的疾病的机会。那么接下来就有人问说，那什么叫阿育吠陀呢？好，今天就和大家简单的分享阿育吠陀的内容。我们不谈它的历史跟学术，那可能会让大家呢睡着。好，以下几个名词或许您听过，也或许您已经采用了。其实我们家姐已经在使用阿育吠陀的养生方法在生活了。例如说静坐、瑜伽、按摩、蔬食、草药、芳香疗法、音乐疗法、排毒等等。素食部分呢是属于植物素，也就是有吃葱蒜蛋。好，刚刚讲那一些是不是在我们坊间甚至你的生活中你就有使用到了呢？有许多人非常有心到印度去学习回来推广，也有可能是一种谋生的职业，其实都无所谓。但是因为阿育吠陀里面的养生生活方式的项目还蛮多的，那么往往很多人没有办法一次打包做营业项目，所以呢就被分散了。素食就变成素食店，也有按摩，按摩例如说泰式按摩啦、越南按摩啦，好，男人的天堂那么还有例如说瑜伽，好，有人专门教瑜伽的，还有音乐疗法或芳香疗法，哈，有时候我们会用精油来做按摩。当然你可以也可以在家里哈同整以后呢一套呢在家里自己做，这个整个起来哈听起来就好舒服哦。原来阿育吠陀的内容是这么的接近大自然。我很庆幸呢15、16年前我因为一个毛病而接触到拉筋按摩。当时呢我就发现渐渐我怎么那一阵子手指会麻，刚开始不了解，还以为啊糟糕，自己是不是中风。后来医师检查结果说不是，是叫晚睡到症候群。当时半夜睡觉都会麻醒，或者笔啊，或者牙刷啦，或骑摩托车加油那个动作啦都会麻，好，造成很大苦恼。我就去学了按摩以后回来当时我学了4个小时，回来以后我就用了15年，就是常常去甩手。当然不是只有甩手一个动作，还有手举起来等等，这些都是我们随时可以做的。那么因为我用在我身上非常有效，包括我的鼻过敏啊，或者有时候不小心吹风没睡好的头痛啊，或者睡眠不好的时候呢，还有呢它还可以让头发比较不会掉哦。刚刚开始那几年呢，我都是用在自己身上或者家人的身上。有一次呢，我自己半夜发烧，我就想说，因为发烧后会睡不着，热热，全身热乎乎的，睡不着。想反正呢，哎，睡不着嘛，哈，那能干什么呢？也不舒服啊，哈。我就想到教我的老师，他说按摩可以提升免疫力，可以增加白血球的数量。那么我们生病的时候不就是要增加白血球数量来跟病毒打仗吗？所以当时我想到这个道理，我就干脆就坐起来去做按摩。大概揉个1-2个小时，我就一直揉，到处揉脸啊、头、耳朵、眉毛、脖子、胸膛、肚子、大腿、小腿，到处揉啊，屁股后面都揉，到处揉。诶，天亮的时候我发现烧退了。那因为我自己实验的非常有效，有一次我7岁的儿子呢，他也是半夜发烧。那么发烧因为半夜你小孩子生病，我们半夜要去看医生真的是比较麻烦嘛，哈。那么我就跟他讲说另外我有一个机器啦，哈，我有一个机器，我本来是学手工按摩的，哈，全身上下都是用手工按摩。那么后来有一台机器，哈，它也是类似按摩的原理，脖子以下用机器，脖子以上的头脸呢做用手按摩。那么也是这样做半小时、1小时，到天亮的时候烧就退了。有一次呢，我去一间宫庙，正好要问一些事情，
那因为公庙问世往往都要等很久，当我们在排队的时候呢，排我后面那一位是一个爸爸带了一位大概十岁左右的小女孩，因为在排队还没轮到我们，我们就聊天嘛，我就问他说，哎，你们这次来是问什么呢？那他爸爸就说，他的女儿那时候呢，脸有一点一半边呢会麻痹，没有知觉，就是有点脸瘫这样子。他们今天呢是特地来问济公师父看有没有办法治疗。他说他也有去看过医生，但是他因为要吃很多药所以他不想用西医疗法。那他想了问一下济公师父有没有其他的方法或什么原因请指点这样子。那当时因为在等待的过程还蛮久的，我就跟他讲说，那要不要我帮你按一下，那我这个没有任何侵入性，没有任何危险，只是帮你揉揉按按而已，那如果有效就好，没有效你就继续给济公师父看。那爸爸说好，于是我就到旁边角落呢，帮这个小女孩呢头啊脸啊很精细的把它按了一下揉了一下，大概做了15分钟这样子。结果做完之后，他女儿说，爸爸我不麻了，我不麻了，我现在都可以动可以笑了，然后痰有直觉了，也就是说他们女儿说都好了。好了以后因为还要等很久，他们号码排得很后面。那好了之后呢，他爸爸就想想说，那干脆就不用给济公师父看了，我们回家吧。后来只要朋友跟我聊天，聊到他说可能头痛啊，或睡不着，或者手举不起来啊，我就会马上帮他做，然后呢他们都会觉得立刻可以感受到那种解决。我还记得有一次有一次一群朋友去卡拉 OK 唱歌，然后现场有一个女生呢，她就聊天，她就讲起说，她已经吃安眠药已经吃了十几年了，每天都要靠安眠药，一定要吃安眠药才能够入睡。我那时候就跟她讲说，不然我帮你按按看好不好？她说好啊，反正免费嘛，而且也没有什么伤害，只是按摩而已。好，我就把他找了一个角落站在他后面去按他的头跟脸。我们在外面的坊间呢的按摩店很少按摩头脸的，但是我们人体最大的末梢神经不是脚底，而是我们的头脸，所以我们头脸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当时他睡不着，我就是按摩，我只按摩他脖子以上头脸而已。好，当时我就发现他头皮蛮厚的那样的头皮呢其实很容易堵塞，所以也可以看出来他一定一个睡眠品质非常不好的。所以我当时我花了比较久的时间，大概按摩了快20分钟，当然按完自己手都会累了，但是没有关系，我乐在其中，当时就把他按了一下，当下按他都觉得眼睛一亮，头好清爽啊。那么重点是他隔天早上打电话跟我说，李老师你知道吗，我昨天没有吃安眠药我居然一觉到天亮我听了好安慰好欣慰哦。还记得我有一个古筝学生，他就是看过观世音菩萨显像在救护车里面看到的那位学生吗？他后来也有买一台我用的这种机器，因为我曾经帮他做过，他也是惊为天人，所以他也买了一台。有一次呢，他很惊喜的跟我讲，他办公室有一位同事大概20-30岁，他那一天呢站着看手机在滑手机，看着看着突然手机砰一声掉在地上，然后手也垂下去没有力气，接下来整个上班时间他手都举不起来，没办法拿取物品也举不起来，就是好像无力这样子。大家就七手八脚的替他想办法，可是都没有用。那时候因为快下班了，而我同事住附近，就跟他讲说，那你稍等，我会去把我家机器拿过来帮你做一下，帮你按一下。好，于是他就搬过来了帮他做。好，那这样子按一次呢，当一个几个巡回以后他居然就好了，手也可以举了，举起来没有问题，也可以拿东西了。到隔天接下来就都好了。那当然不是这样好了就好，我们有跟他讲说，你接下来做一些动作可能你这个经络
可能有点堵塞，有点问题，所以你平常还是要加紧，要拉筋，要按摩，才能够继续维持健康。那说到我现在在用这台机器呢，我忍不住呢赞美它几句。我并不是在买机器，但是呢好东西和您分享。我大姐家呢有买一台电视有在做广告很有名的一台按摩椅，那台20几万，而我这一台比较小，可以放在桌上，放在车上，大概是7-8万。我大姐那一台我发现了那一种按摩椅哈，因为它按摩的人体的范围太粗，它是这样蹦蹦蹦蹦蹦嘛哈，太粗了，不够精细。还有它按摩的范围大部分是人体的背后，好，可能是小腿的背后啦、大腿啦、背部啦或腰背后，它按摩不到我们的正面，它也按不到我们的肩膀、我们的胸前，对不对？好，那我们那一台呢，不但可以按摩脚底那种小面积，甚至我们手掌这种小面积，它都按得到哦。而我们经络是精细到遍及全身，所以当然要精细，效果会比较好啊。经过比较之后呢，我大姐那一台20几万的按摩椅呢，后来就变成一个装饰品，放在客厅给大家当做休息之用的床了。最后呢，我们脖子以下用机器，脖子以上用双手，这种人工按摩配上机器按摩简直是绝配呀，天衣无缝的一个组合。至于我怎么认识那位按摩老师的呢，我很感谢呢，在我走投无路的时候、绝望的时候呢，观世音菩萨总是能够适时的给我出现贵人，好让我解决了问题。那一年我就得到，15年前我得到了晚睡到症候群，甚至弹古筝弹到一半手都会麻，没办法弹下去。尤其是弹古筝这件事情让我非常的担心哈，我担心我如果没有好，我这个整个兴趣、整个古筝的生命不就要断送了吗？所以有时候担心到自己都偷偷的哭啊，心中会跟观世音菩萨求怎么办？怎么办？我这一阵子都没有办法弹，弹了就麻，弹了就麻，怎么办？那么有一次我同事就跟我说，他介绍我到桃园中坜有一个骨科，这个医生姓高，到骨科那边去试试看，去治疗。医生说这是晚睡到症候群，他说你可以先做一些疗程，好，一个疗程6次，一次2小时，那这2小时里面会做几个，我印象中有5-6个，就是水疗、蜡疗、电疗，还有2-3个疗，我忘记是什么了。那么做完以后我发现效果不彰啊，一样是麻呀。那医生说如果还会麻化，你就可能就要开刀才能解决了。他说就在我们这手腕这个地方呢，开一个小小划一刀呢，把肌腱转一下，你就不会麻了。还好我有迟疑，有去询问。大家还记得我曾经在拜祖先的那一个影片里面有提到，我万华有一位朋友呢，老朋友呢，他看到祖先那一位呢，因为他弟弟是台中荣总的医生，当时我就跟他弟弟询问说我需要开刀吗？那开了之后呢，会不会影响到手腕的灵活度，会不会影响到我弹古筝？我说那个高医师是说不会，他说他当然说不会，我告诉你会哦，好，不要开，他建议我不要开，他说那会影响到手腕的灵活度的。好险我听到他这样说，我没有去开，但是麻还是在啊，那怎么办呢？好，那我也就停止了去骨科治疗，但是又不能开刀，那怎么办？好，就这样摆着，心中继续担心。那有一次星期六，我突然觉得说星期六那天没什么事，蛮空档的，不然来去万华火车站后面来逛街好了，我就去逛街。那么中午要用餐了嘛，人家说那一间米粉汤很好吃，于是呢我就那只小吃店哈，我就到那边去。可是呢才几张桌子，4-5张桌子全部坐满了人，我想说哇没有位置坐啊。结果呢就有一个男士，他就把他旁边椅子上的包包拿起来放他身上，然后他就跟我说小姐你可以坐这里。好，谢谢他，然后我就坐在他旁边，他就跟我聊了一下说
那小姐你今天是来做什么？我就说，哦，我是来逛街。那礼貌上我就反问她说，那先生你是来这边做什么呢？她说她来找一位老师。我就问她说，什么老师啊？那么原来是这样子，她说她是淡水马街医院的医生，他们医院曾经请这位老师去做演讲，演讲的内容就是这个拉筋按摩。那因为那个演讲只有2小时，他觉得这个演讲非常棒，内容非常实用，可以辅助他平常的医疗。那么那老师有讲说，欢迎呢大家如果还有问题可以私下呢到他的这个地方哈来继续学习哈，因为是免费的。那么我就当时我也听着，只是在听个故事而已，没有什么样的感觉。但他有留下那个老师的电话地址给我，抄在一张纸上。回家之后，那个电话呢，就让我放在桌上放了一个月。那一个月之后呢，我又那一天又礼拜六，我就又想说啊，那一天又没什么事情，不然呢就来去拜访这位老师，上他的课，上了4小时，结果我用了，现在已经用了16年了。很感谢菩萨指点这位马街医院的医生，连在路上都可以让我认识到。那也因为他的介绍让我认识这位按摩的老师，我非常感恩这些贵人的出现，也感谢观世音菩萨的指点。阿育吠陀到底是什么？提起阿育吠陀，大家都会有点陌生，到底它是个什么东西呢？简单来说，阿育吠陀就是印度的中医。在那个遥远的从前，在没有西医、没有抗生素、没有 X 光的年代，印度人民生病了就会去找到阿育吠陀的医生看病、吃药、按摩。按摩还能治病，这也太舒服了吧。当然阿育吠陀疗愈里的按摩有很多种方式，就像咱们中医有针灸、推拿、拔罐等等。药油疗法不同于普通的放松按摩，阿育吠陀药油疗法是将几百种不同植物提炼的药油通过按摩、草粉揉搓、药包热疗、熏香等不同方法，由外而内将精华吸收至体内，来对身体进行疗愈。头部滴油，温和药油、药液、药奶持续流到前额20至40分钟，能给身心深度的放松，使中枢神经系统兴盛，对于焦虑、沮丧、癫痫、高血压、糖尿病、神经痛、中枢神经系统截瘫，加强感官、失眠症、泻顶、掉发、智力迟钝、瘫痪、压力等等有注意。全身推油，以特别的药油按摩全身，滋养及新生身体的组织，将毒素从细胞排除，相比平常一个矿物油及精油按摩有更深远的影响。益处是增强组织力量，改善血液循环，使全身恢复活力，排除脂肪，美化皮肤，延缓衰老，促进充分的睡眠，提升活力，减少压力，排毒。如何判断疾病？要想疗愈疾病，首先要识别疾病。一个经验丰富的阿育吠陀医生是必不可少的。中医提到疾病需要辨证治疗，同样的，阿育吠陀治疗疾病也是因人而异的。阿育吠陀把每个人看成独立的个体，每个人的体质、生活环境、生活习惯都各不相同，所以可以同样的疾病可能是由不同的原因引起的。当病人来到阿育吠陀医生面前，需要经过一个非常详细的问诊过程，这个问诊过程至少得半个小时，有时候甚至要1个多小时。在这个过程中，医生会问很多跟你的生活方式、饮食习惯、工作环境相关的问题，还会问到你的家庭病史。这之后，医生会给你把脉，观察你的眼睛、舌头、皮肤等，跟我们的中医的望闻问切一样的。这是阿育吠陀提倡的食疗法，几乎都是植物，
也就是植物素。每天依据不同季节，根据每个人不同体质，给出适合的食物菜单，让身体吸收所需要的营养，通过合理的膳食，便可以长时间的保持健康，预防疾病。纯天然草本植物，自然界造就了人，自然界间的万物也都为人可用。对于人身体的不适，自然界给予了丰富的植物来对人呢进行了修复。阿育吠陀中有详细的关于如何运用植物来对各种病况进行疗愈。这是植物的药材。瑜伽包含各种瑜伽的体位法、调息法、冥想、唱诵等，除了能治疗一些关节病痛，同时还能打开身体不同层级的气脉，将淤堵在里面的毒素排出来。静坐是否有一种感觉，我们的时间好像在无声无息中悄然流逝了？为什么我们宁愿去关心一个电影演员的吃喝拉撒和鸡毛蒜皮的事，而却忽略了自己的生活是否规律健康，也不愿意了解自己波涛汹涌的内心世界呢？而那些工人茶余饭后的谈资是永远不会提升自己的。珍贵且短暂的生命，应该学会关注自己的身心，把一直向外的感官向内收回，更好地探索和了解我们自己。